大家好，这里是睡前不想上班。今天我们来回归一下这个莫名其妙就结婚的我该怎么办才好。因为就上次之后也有一段时间没有玩了，然后我们有说过这一次我们就是要让他超超超恩爱，所以就会一直共同行动。开始行动，不过虽然他是为了那个是什么？哎，我记得是你的孩子，不是你的孩子，而他是。新增开发推出的游戏，可是，好歹要稍微更新一下吧，总不能一直都只有这个小游戏呀。哎，然后一样还是很难滑，真的是。结算，哎呦，今天少了一点哦，平常都可能是一个以上。我觉得他感应上变慢了。又过了一年，温到英娜，哎呦，第三年了耶！新的一年到来啦，接下来你请多多指教哦。看不到的事实，信斯不断抱怨着这生活。N 给他的提议是：哇，这个我之前没有玩过哎。我之前很快就输了，很快就离婚了。我快受不了了，我不想 skip 了，我难过。你好懂我的心情，我不小心点到 skip 了。好了，没关系了。其实在张老师那边工作过呢，专门辅导我这种走投无路的人。哎，老板。上班一直滑鼠键难看，何况你还站在柜台。马克啊，你不是去外面送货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我已经回来快一个小时了，你在晃神，还是你在玩交友软体？这怎么可能？我新结婚还有孩子，在玩交友软体不就被惠娜打死？我才看正式联盟的实况了。说的也是老板，你那么怕老婆啊？真欠揍啊你！没事去后面洗碗。好啦。真讨厌！我现在还有问题，能不能听我说？唉，我居然跳了一半，好烦哦！虽然我觉得自己这样想很该死，但我觉得这段婚姻都是我在维持，我赚钱养家，回到家还要分担家事，周末让老婆放松，去放松，我几乎都没有休息到，这种生活我还要持续多久？之前听你说你们的孩子有先天疾病吧？那照顾起来一定是个地狱。可能你们很常听朋友说要看开点或怎么样怎么样的，那最好有用了。那你有什么建议吗？倒不如你亲自看一下比较好，亲自看。嘿嘿，宝贝又怎么了？哇哇，是不是又不舒服了？来，妈妈这边帮你看一看。我现在发现他连脚上穿的鞋都是面包，好可爱啊！你已经哭了一个小时了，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没有发烧啊，尿布也没湿，奶也喝过了，哇哇！到底怎么了？我先打给医生问问吧。
维娜紧紧抱住哭闹的蓝天，一刻也没有松手，无时无刻都不能松懈，就这样照顾着蓝天。医生也说不清楚，但还要再观察一下。但你再哭下去，会不会有什么问题？有可能。宝贝乖，快睡搞搞哦。蓝天草草开始又因为不眠于哭了起来，一哭就是好几个小时，每一次哭泣会拿新旧揪在一起。因为蓝天有先天性贫血，医生也警告小孩很脆弱，一个不小心都有可能造成无法挽回的后果。维娜表露出无助的表情，只能将他抱在怀里，并在心中祈祷蓝天平安无事。这特殊的小孩，终于没事了。这早上撕了半块吐司，我完全都没有进食，已经傍晚了，好饿，好累。咿呀咿呀，哎呀，你恢复了，但是为了你，为了这个家，我还是愿意继续下去。宝贝，宝宝要回家喽，再见，宝宝，帮你洗澡吧。叫我安装监视器看看会呐喊蓝天。之前医生也告诉我，这个孩子照顾起来比同年龄的更不容易，不是说说而已，是真的很有可能面临死亡的风险。那惠奈依旧想把蓝天生下，因为惠奈爱他，也爱着我。这是我与他共有的坚决，不能轻言就放弃他。所以只要蓝天莫名的不舒服，惠奈比任何人担心。如果我是惠奈，可能根本无法承受这种压力。我居然忘了这点，我真是该死！相对之下，我只上下班而已，顶多被客人洗脸，真的，我幸福好多。哇哦，虽然跳掉了 N 跟。信思讲的这段话，不过好像还不错，有开导，真的，没有给他乱来，误导这样。好啦，信思，欢迎大家蓝天回来喽，手续洗干净再发哈。好啦，好啦。感觉他们可以往好的方向前进，也不错耶。差点不小心分开行动，可是为什么他那个感情没有往恩爱那边走？这是玩的第二轮，我说过这一轮我就只会一直让他们共同行动，然后这个第二轮真的是玩的有点久了。我想想，这第二轮也玩了好几个月了吧？就是说要玩第二轮，然后慢慢的玩，慢慢的玩，慢慢的玩，玩到现在大概好几个月了。主要是我觉得他没有什么新意，然后我的新是指创新的新，每次玩都一样的情况下，就觉得好像挺无聊。而且共同行动，不论是咖啡厅打工还是约会，都是这一个小游戏。其实玩久了也挺腻的。不过他人数上，他可能速度上有调，因为之前都可能会到11个以上，结果连续2次都只有10个人，也是比较意外一点的。继续，我一般就是把那个 SP，就是右上方那一个体力值，给它算体力值啦，把它给用完。所以一天其实只有5个体力值，然后一般来说是2个体力值会出一个任务，不是任务叫事件，就像刚刚那样子。那有时候什么就是会，反正就是大概一般来说啦，一般来说，2个体力值除一啊，当然也有时候会是3个，但是大部分都2个就会出。所以刚刚已经出过一次了之后，我们这个小游戏结束之后呢，应该会再出另外一个事件。
面包像菠萝一样的东西。你最后1秒钟来这个，我真的救不了你呢。你这样很 OK 哦，幸好你自己离开了。12个，对啊，这应该才是常见的数字。你们感情不会变好了，是不是？怎么会这样？好吧，没有就再来一次，应该就会有了。那不是约会就是咖啡厅打工啊，没什么好讲的。共同行动一直怎样，都只有这两个东西。当初就觉得这个画风其实还不错，而且它的概念。他好像没什么概念可言，毕竟他原本只是，算是为了台剧而创作的游戏。我觉得他并不是自己特地创作这个游戏，所以他很多时候比较单薄一点，然后比较像文字类、叙述类的游戏，所以应该刚刚可以看得出来，就是会比较大量的文字。可是我觉得他在剧情上来说，他其实还挺用心的，他一直都有把。这种他们这是新婚夫妻，然后在生活中跟家庭，然后跟所有人际相关大家的那种关系的碰撞。那我其实之前已经玩过一次，然后很不幸的很快就离婚了，很快就离婚了，所以就还对。然后就是继上次之后，我就想说，那我这一次就要一直共同行动。一直让他们一起活动，这样不知道会不会避免掉离婚结局。那看起来目前是可能有一定的功效，因为我之前真的没有玩到那么后面。事件，没有事件，奇怪，一般不都该有事件吗？那来最后一个题例喽。你该出事件给我喽！话说他的那个年份呐、啊，该不会是用处理过几个事件去做那个吧，计算吧？比如说。处理5个事件是过1年呐、啊，然后后面可能处理8个事件是过1年呐、啊，该不是这样吧？不然我在想，一直在想说他到底要怎么算年呢、啊？我们现在是孩子第3年了，可是到底是怎么算出第3年这个东西？我也蛮困惑的。快点，10秒钟。嘿，啊，我差一点，啊，算了，应该不会说不开心吧？那不是我的错。It's not my fault。行动结束，为什么你们感情不会升温了？好烦哦！好想要看你们感情升温哦，你们感情再不升温，我要吓死喽！你看，出事件了，和他告别。哎呦，心思准备就要叫人你还向 N 告别了。哦哟，嘿嘿，好久不见了。过了快1个月，这段时间你在做什么呢？其实也没什么变化，就是比较振奋的当个爸爸而已。而我这是上来是来向你道别的，道别你要去哪？你要冷静点，冷静，你要冷静点，要不要帮你报警？不是要自杀了，打算戒掉交友软体了。我应该更专注照顾宝宝了，所以特别向你道别。哎，真遗憾要失去一个好男人了。
也希望你早点找到另外一半吧。谢啦，嗯，好吧，永别了。最后有件事我想拜托你，嗯。蓝天睡着了，我有点事要出门一趟哦。等等，尿布没了，你回来时顺便帮我买吧。好啊，没问题。咦，你这个表情好难得哦。你竟然答应这么爽快，又这么急着出门，是不是要去见那个野女人呢？拜托，你在演哪出？这种桥段八点档都不演了，好不好？叮，好啦，骗你的。嘿，最近表现不错，等等我自己去买尿布就好了，放你半天假。呼，好啦，那我先出门喽。不要那个。等晚点来起床就喊他一起去买吧，顺便散散步也好。这个女人我不喜欢，我非常不喜欢她。艾美要找我什么事？你冷静听我说件事，嗯？感觉艾美跟 N 该不会同一个人吧？就他给我这个地址，其实离家也不远嘛，还以为他是南部的人。最后，我只是想跟他见个面，表示谢意而已。虽然我已经删掉交友软件，但 N 应该也可以当个朋友吧。我也去买草莓大福当做礼物。到了，是间公司耶，点点点，好眼熟。不好意思，我找一位叫 N 的女生，请进。这人的声音该不会是田伯？嘿，好久不见啦！谁跟你好久不见？上个月才刚见面。原来阿伯你跟 N 是同事哦。没错，你要找他吗？对啊，他帮我解决了很多事，我要亲自感谢他。嘿嘿，好。是谁呀、啊？你刚刚就一直藏不住身上，到底在干嘛？没事没事，N 就在座位没人，该不会他是？哦，AI，他是人工智能，没错，他就是 AI 啦。所以我一直在跟一个机器对话吗？你们一直在耍我吗？这你就可就错了，他可是帮了你大忙呢。艾美，哦，幸好你是好人哟，这是怎么事呢？怎么一回事呢？冷静点，我一一跟你解释吧。你还会纳这两个孩子？如果是两个人生活还好，但照顾宝宝，你们真的还太嫩了，特别是蓝天宝贝，就算是我也不一定能承受这个压力。但我很惊讶你还会让娟坚持下来，那其实是因为当时怎么了？大致就是这样，你们再思考一下。这是个严肃的问题，有什么状况请随时通知我。这是医院吧？那个医生是怎么一回事？从头到尾都没说什么好话，人家这么健康，怎么可能有什么问题？你说对吧，慧娜？点点点，蓝天宝贝，为什么会碰到这些事情？都是我害，都是我的错。我紧紧抱住慧娜，任由她啜泣。由于蓝天的先天性疾病以及因惠娜身体状况而让蓝天险些早产，医生说出的那些话一针针扎在我们心里。惠娜在听的过程努力忍住泪水，直到医生离开后才逐渐溃堤。我不知道我该做什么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安慰她，只知道我不想让惠娜再哭泣而已。我一定会让惠娜开心的笑出声来。明明连怎么做都不知道，我就是这么傻。点点点，但看到我和 Anne 的对话，你们也知道，我就是个想逃避现实的男人而已。当时我看得到现在我的所作所为，肯定想狠狠揍一顿吧。寻思这段时间成长是很多了，这也才是我会拜托田伯去找你的原因。如果你对这个婚姻没心，Anne 是绝对帮不了你的，你说对吧，惠娜？嗯？啊？惠娜，你一直都在吗？嗯？我一定会持续笑着的，真讨厌你为什么要弄过人家啊？你还一直保护我和蓝天啊，哈哈，我一定会永远永远永远守护你们。看起来是 happy ending 哎，还是第一次看到灰太这样，真想拿手机拍下来。好啊，拍下来做纪念。这次你 AI 的资料收集就够齐全了吧？超级齐全，AI N 就是设定来我们婚姻的人工智慧。一步步把失衡的婚姻导回正轨，但也要他们愿意挽回婚姻，and 才能帮到他们，没错吧？是啊，这也是第一组成功的例子呢。等他们哭完做个访问，台插电那边肯定可以通过喽。事件结束，
等下，这个该结束了吧？该给我一个 happy ending 了吧？你不给我个 happy ending 吗？可以了啦，可以 ending 了，然后哟，没有 ending 像，你看，这是我第一次失败的时候送我的挂画，把它当挂画的用。没有那啦，丢啊那哦，好了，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儿啦。我们这个莫名其妙就结婚了，我该怎么办才好？后面这个我没有想到第二结局还没出来。好了，我们就之后继续奋斗，OK 啦。那这一下是先不想上班，谢谢今天的观看，谢谢。